涨福气，旺福气。周六早晨哪里去？福到你家真有趣。欢迎收听《福到你家》。只要心门开，福来好自在。各位的朋友们，大家午安，欢迎继续在锁定每周六中午11点到12点的福到你家的节目。在节目一开始也来送上好听的音乐，是来自太阳盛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因爱多一点。在音乐之后，我们就来进行书籍的导读，来跟大家分享这一本幸福跟着来咯。请爱愿给多一点，这世界就会富足多一点，事事圆满，梦寐初将永不见，喜乐安康尽涌现，因爱多一点多一点，关键就在多一点。继续再回到每周六中午11点到12点的福到你家节目。在我们的节目的开头，都会为大家一同来分享导读到的是太阳盛德导师所出版著作的书籍，而近期跟大家分享的这一本叫做幸福跟着来，是透过了读者提问导师回答的方式来分享内容。而在书籍当中也分了不同的章节，一起来带着大家品味人生的各种姿态。那在先前呢，我们分享导读到的内容，也欢迎大家可以在 Podcast 当中搜寻福到你家节目，就可以听到我们先前的导读分享咯。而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持续跟大家分享这一本幸福跟着来的第4至16章，因果的牵缠力。读者提问说，我与前男友分手已2年，刚分手时痛不欲生，经过一段时间后已经把他给忘了，最近想考验一下自己，就再度联系他。见面后发现他已经结婚，让我相当痛苦。我认为我的东西被别人抢走，这辈子都得不到他了，我该怎么办呢？是不是这一辈子都不要再去见前男友了呢？而太阳盛德导师解答说，这是智慧拿捏的问题。在情感里一直打转，想不开就骚扰对方，直到人家已经结婚，还去破坏别人的婚姻，届时还也还不完。在认知里，总认为自己才是他的真爱，争取他是应该的，这是没有智慧的想法，尽快提升智慧为要。有些人非要这样才感到快乐，生命才有色彩，有乐趣。如果智慧没有提升，劝你不要如此，你仍会觉得心里不舒服。即使不去找前男友，也会去其他地方制造另外的事情来，但是自己又却觉得自己好苦，明明不应该跳进去受苦，却非要跳进去。弄了半天，感觉自己的命运很坎坷，最后走上不归路。现在我们要做的是找出善良人，引导他走向求生之路。如果社会问题解决了，周遭也没有危机，世间就更平安。人世间是否能变得更美好，必须运用我们的智慧，将其引导到超级生命密码系统。但有些人还是想不通，非要上演8点档连续剧，将遗憾留到下一世继续上演。不要给自己找无谓的麻烦，清静才好修行。如果非要弄得两败俱伤，不会因为你不信因果，就代表这个故事就此结束。因为牵缠力绝对会有后续，所以会知道有果就先断起因，不要再执迷不悟的追逐。怎样懂得把爱付出多一点，就会给我们惊喜多一点，凡事总顺的向上前，荆棘无声你，化风雨
在今天的福到你家的节目当中，为大家分享导读到的是幸福跟着来这本书籍的第四至十六章，因果的牵缠力。好像呢真的很多人哦都忘不了前男友前女友，然后呢又非得要去找到他们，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又让自己痛苦不已，这其实都不是一个智慧的做法。就像太阳圣德导师说的，如果弄不好理不清的话就会两败俱伤。所以呢到底要如何透过智慧来处理这些情感的问题，也欢迎大家呢可以透过了认识了超级生命密码，也更加认识自己了。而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会为大家来导读分享到的就是太阳圣德导师所出版的书籍内容，而近期跟大家分享的这一本书幸福跟着来，就是透过了读者提问的方式进行了 QA 的问题回答，也可能都是你我之间生活当中会遇到的问题，大家也可以多做参考。除此之外，我们也会在节目当中一起来访问到的就是在全世界各地来修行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的学员，一起来节目当中分享了学习的心得还有收获了。而在今天节目当中呢，为大家邀请到了就是超码的学员资心姐来到节目当中跟大家分享。资心姐你好。主持人子荣好，跟所有的听众朋友们大家问声好。那资心姐当时是在什么样的一个机会和因缘之下来认识然后接触到了超级生命密码这一套的系统的呢？我觉得缘分真的是很巧妙也很微妙啊。我是在2018年7月13号我是自己生日那一天啊，我一个非常好要好的同学呢，他就在电话里头又跟我讲，他说哎，小姐啊，你不是很爱看书吗？我问你啊，最近我们在台北常常会有人分享拿到一本书叫做超级生命密码，你有吗？你有拿到吗？那时候他问我说，我说哈，生命密码吧，他说不是不是，是超级生命密码。由于他讲得非常的清楚，我立刻说没有。他说哎，你那么爱看书，你可以去看，我看我同事他们都在讨论这本书，说里面导师写得非常的就是很特别的一些逻辑的观念，还有他们实际真的去操作了以后，在家里就是简单自己做了之后发现效果很好。我说真的吗？他说对。我于是挂掉电话，我就立刻上博客来，我自己就挑了超级生命密码跟原来富有很简单，我就不知道就是灵感吧，我就挑了两本。寄来家里的时候，我看到那个书的封面，其实有很大的一个好感。我觉得每一个人哦，在这一生中，生命里面总是会有起起伏伏的时候。对。但是有时候有很多的生老病死，很环绕在我们生命的很多的事情是没有办法。不是我们不努力，也不是我们不用心，我都很努力也很用心了，还是有很多是我们自己没有办法掌控，更是没有办法努力做了之后也有一个好的结果。所以我就想说很想来看这本书，到底我同学所说的很多人就是简单的用来疏通的方法，而且也不用去求谁，然后花钱就是在家里把这本书好好的啃进心里面，然后照着做，简单照做。我想哎呦，他讲这么简单哦，就很好奇。这是我开始接触到超码的这个因缘。哇，在生日的时候来接触认识到超码，一定是非常非常大的一个缘分还有福气耶。那后续呢其实也进而就是透过了书籍当中自己先做这样子一个学习练习。那资心姐是在什么样的一个机会之下哎，在看完书籍之后决定要去参加一些活动，那您还记得就是第一次参加的活动或者是那种大型的活动是什么样的一个场合或者是什么样的一个感想吗？有，然后呢过没几天啊，真巧哎、欸！我当我书还没看完，因为我其实是个企业主，我的工作非常的忙碌，我常常忙到半夜，因为我原厂又是在意大利，所以白天的工作快要下班了，四点了，人家是九点上班，所以我的工作时间是非常的长，很忙碌。但是我都是什么？那睡觉前就开始翻，有时候坐在床上，有时候坐在地上就这样翻，翻了一些。刚好在另外一个群组里面有人传来说2018年8月26号在台中小巨蛋有一个演讲，我想说哎呦好哦，我马上就回答说我要五张全家五个人，结果其实只有我一个人去听了但是在那天其实也很微妙，真的是
非常非常的微妙的一件事情，就是其实我那天去之前，我们公司的同事啊，临时要到公司来做一些事情，那我想哇，到底该怎么弄呢？因为他是要来带那个落电来装修公司，那我还是去了。去了之后呢，我才刚坐下来听两三位，我发现，导师没有演讲，他是听众问他自己的家庭的问题，然后老师在回答他的问题。我想，我是要来听演讲的，我是因为我公司正有人来做的落电嘛，我就想走了。但是我到会场门口的时候，真的现在感恩佳琪哦，有两位小姐就一直跟我说：“姐姐，你不能走，中午再回来就好了。”她看我非常想走，她就很快速的、非常快速的就告诉了我，她身上有两个癌症，然后小朋友又非常的不乖。但是他在半年前接触到超级生命密码之后，他上听音乐会，然后参加大型课，他身上的这个癌症的问题得到了缓解，就是化疗的时间次数医生说不用那么密集了。那第二个就是他的儿子在这么叛逆，五个高中都没有念毕业，但这么叛逆的接触到超码，他用运用导师的这个一些方法，也是在家里也没有求谁，没有花钱，就这样在家里照着书中的方法做心法，他发现孩子竟然不愿意再去跟那一群狐群狗党在一起出去了。因为他讲得很快，我快速听完他的话之后，我瞪大眼睛一直看着他，我就跟他说：“你辛苦了，妈妈真的辛苦了。”然后他眼泪就掉下来，我也掉下眼泪，我觉得很感动，这个妈妈这么伟大。然后就说好，正在我一转头要回去位置上坐的时候，有一个善心人士拿了一个便当说：“姐姐，这个是多的便当给你吃吧。”我想好吧，天注定我要坐下来，我就这样坐下来。从此我就跟超级生命密码结下了一个不解之缘，真的是我很有福气，所以我非常非常的感恩那一天这样子不肯我离去的这两位小姐。这真的都是一个缘分的一个牵引呢。那也让你呢，就更加的认识了超码，也认识了导师哦。那其实在后续，是不是也透过了很多的方式，跟着导师，跟着书籍当中的一个内容，一起来做如法实修，也改善了自己的生活，让我们的生活得到了很大很大的转变呢？对啊，因为在当时啊，我的儿子在高三的男孩子其实是真的是比较属于叛逆期啊。以前我常常跟我儿子讲，你不要以为你有叛逆期，我老妈我也有这个更年期啊，他都笑我笑得哈哈大笑的。那个时候呢，他很多同学啊都已经买了摩托车，而且都买到这个 125cc 的，我就跟他讲说你还没吧，因为他跟同年期孩子他后来就是慢一年要毕业，所以同学高三他其实是高二，那我就跟他讲你还有一年才要毕业啊，那他们是因为要入大学所以必须要摩托车。这个时候孩子非常非常的不高兴，而且本来是个很贴心很非常非常乖巧的一个孩子，他就为了这个摩托车跟我吵架，吵到然后甚至在大马路上他就破口大骂，非常生气的一直骂一直哭一直骂一直哭，我真的是愣住了，我想哇，这下怎么办？后来我就委托我弟弟来跟他中间做一个沟通，孩子有比较好一点。但是呢，从此孩子看到我，他就很气我，在家里他都不看我，也不跟我讲话，也出门回来看到我也不打招呼，我真的是蛮伤心的。那我想说怎么办？我在书里面看到了导师有谈到这个前世今生，还有对自己的负能量做一个忏悔的这个逻辑，我觉得真的好感恩哦。他用这么智慧的话，当然如果说像一般的庙宇讲的说，哎呀，这个叫冤亲债主啦，然后什么儿女是债啊，可能我会听不太进去，因为我觉得我们都是文明人哦，都在现在这个年代来讲，在跟我讲这些，我觉得这都是老调了嘛，到哪里都听得到。但是导师用非常有智慧的话哦，他用这个负能量，然后我一下就接受了，因为我觉得我从小到大，我实在是真的细数自己的所有的过往的经过，真的是对人们都非常的好，没有去对不起或者是有伤害过任何一个人，所以要叫我跟我自己
今生今世的负能量忏悔，我实在是说不出来，但是他的逻辑真的深深的打动，让我理解，瞬间理解，并且愿意很诚恳的去对我自己的负能量来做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忏悔的一个行为，然后继续在我自己能力所及之下，我能够回馈在这个社会上的事情呢，哦，原来要做把这个功德也回向给我自己的这些今生今世跟累生累劫的负能量，跟他们做一个分享，哦，原来就这么简单。然后接着他导师在书中里面也教我说，点对点，自己去跟我自己的儿子道歉。如果说按照常理来讲，叫我去跟我儿子道歉，我养他这么大，我也没有对不起他，我也没有做错什么，我怎么做得出来？那是导师的他的一个逻辑的推演，让我深深的觉得说，对，我一定在站在孩子的角度，我可能这个妈妈在某些角度来讲，我根本已经是忽略了他的感受，没有注意到他的需求，我懂用道理来看这件事情，可是对他，从他的角度来讲，大家都有车了，而且出去玩或去哪里聚会，大家都有车，我还要搭公车，甚至要叫妈妈来接送。我都忽略，我完全忽略这个角度了，所以我就在孩子一上学，我就坐在家里的沙发上，我就很诚心诚意的想着孩子，就还是坐在沙发上，我就跟孩子道歉，我说妈妈真的是忽略了你的感受，那这个地方是我做错了，在这件事上我处理了，我做错了，那我要跟你说对不起。我就这样子讲完之后，其实是心里很平静的，不再苦恼。但是在这样做的时候，大概第五天还是第六天，我已经忘记，不超过一个礼拜，他六点就会，校车一定会回到我们家附近，他六点他是可以回进家门的。那我在煮的晚餐的时候，那天一开门他就很大声很开心，像小时候的人，妈妈今天吃什么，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愣了一下，我还在厨房里头，但是我眼泪就掉下来，我觉得我儿子回来了，我说那时候我就真的深深的好感恩，好感恩导师在这个样子，我们全世界很多的父母对于亲子的这个关系真的是焦灼的，或者是绞尽脑汁，或者是尽心尽力了，还找不到一个很好的一个出路的解答，他竟然就这么这样教我，我也愿意的相信，简单相信，我就很认真，是真的把孩子想象就坐在我正前方，我就这样跟孩子道歉，我在处理的时候怎么样怎么样，没有想到我们灵魂跟灵魂之间的那个纠结就这样，这个结就打开了，我真的好开心哦，我真的是看到孩子，然后我很开心，我就把饭菜端出来，我说来来来来帮忙，他也来帮忙，然后他跟我说，妈妈我今天坐公车的时候，坐校车的时候怎么样，好久还是没有跟你讲话你知道吗，我那时那天真的是好开心的不得了，我就一直跟他讲，我说没关系没关系，没事没事，好好好，他讲什么我都说好这是我一个运用超马书里面导师教的这个心法，这是我第一个非常深刻大的礼物，就是修护好我跟孩子的亲子关系。那再来，这因为这疫情也这样就三年过去了，那我自己在工作上啊，在事业上啊，我刚才说一下，我是一个企业主，我又进口了一个从意大利来的一个商品啊，但是呢我发现我在用导师的这个步骤一二三，然后太阳灵验转运法呢，发现很多的商行或者是一些营运的单位在疫情都受了很大的影响，可是我的营运完全没有受影响，完全没有。到疫情第二年的时候，我们一定会看年度报表嘛，对啊，在看的时候看第一年疫情的营运报表，跟我们未发生疫情前的，就是在前一年的营运报表，我们在每个通路的成长都至少成长50%以上。哇！所以我真的是，只要我好朋友或什么，我都会跟他们分享，原来啊，能量对人的一生啊影响有这么的大。可是有谁愿意是处在负能量的状态呢？因为我没有人愿意啊，但是又因为不了解不理解，所以在超马里面我觉得我非常非常喜欢
只要我能够挤出时间来，我不是腾出时间，我是挤出时间来，我就先把手上的东西放下来，我会先去把共修的两三个小时先去上，上完回来再回来加班。我是这样子，真的好感恩。我就想想，如果在这个疫情之前，我的生命这四年前，我如果没有碰到超马，不管我再怎么努力，我再怎么绞尽脑汁，我再怎么花下心力，我在亲情上、亲子关系，还有在家庭，还有在我的事业上，我们该做的都做了。对，但是那个努力的成果跟结果，真的是跟现在宛若差离，真的是差别太大太大了。嗯，对，真的我很幸运，我觉得在我这个生日的时候，因为同学的一通电话，我也就这样子跟这个书，还跟这个超级生命密码系统里面的很多的课程啊，我都结下了这么好的缘分。我现在都觉得来上课好开心的一件事情哦。哇，真的是很不简单的一个经历，而且呢就是简单的相信，然后呢去照做，如法实修，其实呢就可以让生活生命当中非常多的境就可以得到了改善，也让自己的能量呢也可以有一个翻转哦。其实呢自心姐的这个例子哦，真的哇非常的鼓励大家，真的可以邀请大家可以透过了简单的一个学习方式，从书籍当中先前做了解，后续呢也可以参加我们其他的课程活动，一起来更加的了解超级生命密码这套系统，然后呢运用在生活当中，就可以让我们的生活得到了很大的翻转还有改变了。所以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非常的开心可以邀请到了超马的学员自心姐来到节目当中跟大家分享。自心姐，谢谢你。谢谢子龙。再一次的感恩自心姐的分享，可以在生日的当天收到了那么大的一个礼物，而且进而改变了一生，真的是一个非常难得的缘分。所以呢我们今天呢，如果大家呢有缘听到我们的节目，也欢迎大家呢可以对于超级生命密码系统也可以多做了解，一起来做学习，来改变翻转我们的生活了。而紧接着再来带来一首好听的音乐，同样也是来自太阳圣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珍惜这出戏。在月之后稍微的休息一下喽，待会儿就来进行单元富足人生千百味，邀请到了太阳圣德导师在节目当中为大家所做提点喽。当太阳升起我心欢喜，当彩霞满天我心清丽，揭开阴晴圆缺的轨迹，不论聚散离合都是戏，领悟人生长短不必在意，恨斗里烈有千层天际，夏日炎炎有凉风起，珍惜是世界在幸福里，小红尘一梦醒来是晨曦，愿将平凡天地化作奇迹，珍惜这暮暮的岁月痕迹，此时此刻的天地里。如何得到快乐？如何不为钱烦恼？如何与人沟通更顺利？如何才能拥有精彩丰富的人生？所有你想问的，所有想知道的解答，都在富足人生千百问。
继续再回到每周六中午11点钟到12点钟的福到你家的节目，进行这个单元富足人生千百问，来跟大家谈谈的这个话题，我想呢很多的台湾朋友们都非常的有感触，就是盲从了。为什么说盲从大家会很有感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哦，就是在好几年以来，其实在台湾都有很多的那种风潮，包含像是在早期我们会排队来买蛋挞，或者是买这种手摇饮料，甚至在大卖场的这个鲜奶茶，大家也是抢购一空，甚至呢在排队啊或者是抢购的过程当中还发生了很多的冲突，诶，怎么排队啊，我没有抢到等等的。其实到底这些排队的美食，排队的商品，是不是真的有需要这样子抢购呢？毕竟是常态性的商品嘛，那是不是我们在这个选择的过程当中也是跟着大家的意识来走，所以我们到底自己的意识和这个商品的价值是不是可以做对等？那在我们的今天的单元当中呢，就邀请到了太阳盛德导师来跟大家分享了。所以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持续邀请到就是全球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精神导师太阳盛德导师来到节目当中为大家做提点。导师好。子荣你好，以及所有听众朋友们大家好。不知道导师有没有印象，就是在台湾好几年前，真的还蛮久了，大概十几年吧，我小的时候真的有一波就是葡式蛋挞的风潮。那时候我记得哇，在我们家附近也开了好几间，那大家呢都疯狂去买嘛，疯狂去抢购，然后店也是一间一间的开。不过呢，在这个风潮过后，哇，这个店家呢倒的速度也是非常的快。为什么会有这样子大家想要一窝蜂去跟随这样子潮流的感觉呢？其实这就是大家所谓的有利可图嘛。嗯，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蛋挞是一个很好的新兴事业，那大家都接受度很高，所以不投资蛋挞店，投资什么呢？嗯，但是有的时候就是市场供需哦，饱和与否的问题，太多人来做的时候，那就变得这个可能有人要贱卖啦，哦，有些人可能因为品质不好，然后传出来，哎呀，葡式蛋挞好像也不怎么样啊。所以就让人可能有了一些不同的想法，所以后来这个热潮好就渐渐的退却的，所以子荣说后来就很多人就退场了，是不是？那就是几家欢乐几家愁。对呀，但是我想这些东西都是能不能拔得头筹啊，能够夺得先机啊，这个才是重点。嗯，你说能够好看得懂什么东西好有很大的一个前瞻性，那自己是这个首先率领者，那这里面呢也有可能性是先铺陈，但是发的不是你第一个的人发，嗯，也有可能，也有可能。所以这有时候，嗯，你说到底是谁在一个时机点进场会比较对呢？这就见仁见智。毕竟我们还是在看一切都是结果论，谁真的进场时，真的在这里面啊，随着这个风潮赚了这一波。那才是事实，否则你说沾着边，别人卖葡式蛋挞，你也卖葡式蛋挞，哎呀，讲起来说，哎呀，好流行，最近都在大家都在做，但是没赚到钱，那也不行。对，所以这个还是我想是每个人的独到眼光与否，嗯，以及个人的智慧啊、逻辑啊，以及很多事情的他这个计划，他怎么来看这个世界，怎么应对，嗯，我想这些东西都会跟个人息息相关，并且还有跟个人的福分。也是息息相关的，嗯，也是有的时候好像那个潮流虽然跟随下也是还无伤大雅，也是还蛮不错，但是如果呢跟到了尾巴，或者是跟到了一个刚好走下坡的转折点，哇，那这样子好像就比较可惜了。其实在早期真的不管是蛋挞啦，或者是很多的排队名店啊等等的，其实呢我就觉得说大家还蛮有耐心的，就身为一个消费者，我自己是不是很爱排队，但是很多人就好像没有买到就觉得不行，因为大家都有啊，那是个谁谁谁之前也吃过，他觉得很好吃，那可能买到之后还会上网打卡。其实这个在消费者的一个意识形态当中，好像就是别人有的我没有，这样子不行，所以呢宁愿花了很多的时间风吹日晒雨淋也要买到这个商品。到底这样子一个感觉只是为了想要拥有，还是这个商品真的有其价值呢？这就是大家觉得有没有在流行的风潮中啊？嗯，如果最近大家都流行吃干拌面哦，那大家谈起来都有自己的想法，对不对？对啊，你没有这个经验，你好像就在这个局外人了。嗯，那大家就觉得，哎呀，你是不是不接地气啊？大家都吃了不知道多少干拌面，你都还不知道干拌面是什么东西，嗯，对吧？那我想这个就是，
可能吧，这就是一个时代一个时代它的一些流行的东西。对，那是不是要跟风呢？这我想也是见仁见智，可以知道其一二，那是不是要跟风？至于时机点啊，以及重要与否，各方面的考量，那我想这个还是每个人都做拿捏。总而言之，我们能够因此而越来越好，那也许那如果是因为跟风而损失了钱财，损失了其他的机会，损失了什么东西的话，我想这也是得不偿失。所以这一切东西还是要用一个很客观的角度来做剖析，能够在自己的一个分辨之下，好，来看怎么样来做是让自己加分，我想这比较重要。真的，我觉得导师所说的非常的好，就是在客观的一个角度当中，我们要自己去做剖析嘛，那自己也要用智慧或者是我们的思考逻辑来判断，诶，这件事情到底是不是自己真的想要的，或者是呢真的需要的，然后呢再去下判断，或者是再去做这样子一个选择。那当然呢，我们不管啦，是在之前这些排队风潮，其实呢也是一个例子。但是说到了盲从这件事情，其实很多的部分呢，其实跟小朋友或者是学子的一个在求学过程当中所面对到的这些人际交往关系也是非常的雷同哦。因为像是我自己啦，就是在国高中，尤其是国中这个阶段，好像呢很多的时候就是同学有的东西我也很想要有，因为在这个时代当中好像就是会比较会同侪的比较嘛。那这个时候呢，其实思想就是还没有那么的有智慧，或者是智慧还没有建立，所以好像真的还蛮容易被其他人影响。那可能别人有的东西我也想要有之外，可能有的时候还会因此如果走不好的话会误入歧途。所以像是很多的这种中学生啊，最害怕的就是呢跟到了坏朋友，如果跟着一起去做坏事啊，甚至是接触什么吸烟啊、打架等等的，其实有的时候真的非常的危险。所以呢，有的时候又被同侪的力量影响。所以到底这个学生族群在还没有智慧的建立，或者是还没有思考到那么多很全方位的事情的时刻，那身为大人的我们可以如何来帮助自己身旁这些年轻学子们呢？我想这就是在平常有一些观念哈，能够在很自然而然的这个交流中灌输在年轻人的这种脑海里什么是对与错。那我想这比较重要，所以相对来讲这对家庭教育来看是相当重要的一环。但是现在的家庭教育好像比以前薄弱很多，那么学校里面现在也不太讲什么，像以前我们还有公民与道德，现在好像也没有这个课程了，对不对？应该还是。所以家庭如果又在忙，也没时间教，那小孩一天天长大，就有可能，当他长大的时候，跟同学又在一起共振，那刚好如果同学也没有这方面正确的见解的时候，就很容易误入歧途。所以这有的时候应该是在之前的岁月里要做一些努力或准备的。但是现在的时代好像有点改变的感觉，所以有些大人也没有那么重视。那小孩或者是一般的学生进入到学校之后，那我觉得那就是几家欢乐几家愁了。如果他的小孩遇到好同学，那也许就没有被带坏；如果那小孩刚好遇到不对的人，那被带坏了，小孩也不认为他什么错误的时候，这就很可怕了。对呀、所以盲从的跟进或者是怎么样的一个趋势，那也得看我们心中这个是非观念的这个正确与否。那是不是真的能够及时的，不管是我们的小孩还是我们自己，真正能够明辨其中的是非，那这个还是应该要所谓的未雨绸缪啊，应该平常就要有强烈的一个正确逻辑观，好思考的一个方向。毕竟呢，我觉得现在的社会这一方面，好下一代的小孩子好像是比较薄弱，所以比较可惜。所以我就在看这个现在很多小孩也许不是那么样的 OK， 那又没有很多地方可以教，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有时候这个责无旁贷。所以前几个礼拜我已经开了一场网络上的针对年轻学子的一个讲座，叫做夺标。夺标。那么就是完全免费的，不管是中文的英文的学子，我们都跟他做结缘。
那么在里面呢，就把他的人生一些东西讲得比较有个方向，有一点清楚。那么因为推出来之后啊，好像各界反应都不错，觉得小孩好像都蛮喜欢，都蛮需要的。嗯，所以前几天呢，我就决定了，我们陆续的把这个夺标的这个主题啊，来继续的每一次的45分钟的这个讲座，嗯，来跟青年啊或年轻人做结缘。所以接下来的这个礼拜天，嗯，早上的10点半呢，也会还有一场这个夺标二。好，我预计呢，先预计个12场。嗯，夺标一到夺标12呢，来免费的跟全世界的年轻学子来做一个探讨人生呢，究竟怎么样啊？我们应该来比较能够抓得住啊。但是因为年轻人呢，他又不能够听太八股的东西，对呀，所以年轻人可能跟他们做结缘的方式又要讲的比较他们行话啊，所以这个结缘的结缘的角度就不一样，真的对，所以也可以说是。我们稍微尽一份社会责任，就是希望每一位的小孩哦，每一位的年轻人、青年人都能够找到自己的一个人生重点哦，那个努力的方向，对，能够四两拨千斤的把这个自己更好的表现，尽快的能够表现出来，得到家庭的认可啊，父母的赞同啊，然后社会的勉励啊，各方面的这个加分，我想对于每一个人来讲，都应该是往好的方面趋势发展的，那就是我们大家都想见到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有这一场夺标的那个讲座。所以我也希望听众朋友们的小孩啊，或者听众朋友们自己啊，都可以来接触到夺标的这样子的一个免费讲座，是这样子。哇，真的导师也太有大爱了吧，因为其实我觉得做这样子一个讲座内容一定非常的不简单，就像刚才导师所说的，其实要对于年轻学子们来做这样子一个算是生命的教育吧，或者是我们在透过了不同的方式来建立这样子不同的智慧还有这个思考逻辑，那用着年轻人的方式来做，不管是例子的讲解啊，然后在内容的阐述上面，一定跟我们现在做很多其他的讲座是完全不一样的面向哦。所以呢，导师也把这样子一个夺标系列的讲座呢，非常的大心哦，就把它放在网络上面跟大家一起做结缘分享。所以呢，也欢迎大家哦，不管是自己想要来收看，或者是呢想要来推荐给身旁的年轻学子们一起来收听，其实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资讯和资源。就欢迎大家呢可以上网搜寻哦，夺标相关的一个系列的课程。那也让大家呢透过了不同方式来建立智慧，尤其是在年轻学子身上，真的常常会受到了同侪的影响非常的大哦。毕竟在这个时期就是一个很彷徨，很手足无措，是想要跟大家都一样的一个时代，那当然呢这个盲从或者是呢很容易被怂恿的这件事情就很容易发生在我们的生活当中。像是呢我自己小时候也有很多那种朋友都会怂恿说啊，就是这堂课很不重要啦，就翘课吧，那跟大家做一样的事情。但是如果自己意志不坚定的话，就很有可能会被影响，而且这影响可能会有着更大的负面的连结。所以其实对于学子来说，要坚定自己的意志，不要被别人影响，要有自己的一个思考逻辑，其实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其实要花更多的时间一起来做各种不同的学习，也倒是是。那么像第一次的夺标内容呢，我就是以每个人的心中他所想，当哪怕是小孩子，他也会觉得说，既然大人讲我们要努力读书啊，或者是要好好做人啊，或怎么样的，那跟他所心中的供需之间是不是有什么样的关联性？所以我就在这个讲座里面呢，就告诉年轻的学子啊，你为什么要努力读书啊？你为什么要这样子把各种练习都做到位？跟将来啊，出了社会当长大的时候有什么关联性？所以当他了解说哦，原来现在的这个努力跟以后是有关联性，他能够把这个一个图像啊把它塑造起来的时候，他比较有动力，他知道为什么现在要努力要用功，然后现在为什么要求甚解，哦，也许将来在工作上的哪一天真的可以用得上的时候，那就是给自己随时随地都在加分。诶，他了解了以后，他就比较愿意真正的主动积极的去努力用功。那我想这样子
用一种劝说的一种导入啊，把他渐渐的思绪导向一个他自动自发的一个正途，我想这是比较重要的。对，就是透过了更多的方式哦，让这个大家可能都觉得哎是很理所当然，这个不管是思想或者是一个观念哦，其实就让很多的新兴学子呢，可以透过了更多不同的方式来了解，而进而做思考，然后呢落实在自己的生活当中。所以呢，这个夺标的系列，我想呢导师也花了非常多的心思。那在接下来呢，也会有系列的讲座，也欢迎大家呢可以上网做搜寻了。所以呢，其实哦，不管是在新兴学子身上啦，或者是我们自己的一般大人，如何呢建立自己的思想，不要盲从，透过了我们智慧来做事情判断的思考，真的非常的重要啊。不过到底要如何让我们的智慧建立，思考逻辑观也可以自己来做判断，来做思考呢？先休息一下咯，听个歌曲，来送上这一首是太阳盛德导师作词作曲并且演唱的版本，注入彩虹。在音乐之后呢，休息一下咯，待会儿再回到了富足人生千百万的单元，持续跟大家邀请到了太阳盛德导师来为大家做提点。一道彩虹划入千年万境中，奇妙感觉就让我渐渐挥动，这份爱的礼物我好感动，千年岁月等待终于解脱，这就是爱，我懂我送，我愿与天地相拥，彩虹的两半一众生受用，红橙黄绿蓝天紫月满城走，彩虹线吉祥中，注入彩虹光，万事如何得到快乐？如何不为钱烦恼？如何与人沟通更顺利？如何才能拥有精彩丰富的人生？所有你想问的，所有想知道的解答，都在富足人生千百问。继续再回到每周六中午11点到12点的福到你家的节目，持续再回到了富足人生千百万的单元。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来跟大家谈谈了如何透过了自己的一个思考逻辑，让我们自己不盲从，可以达到我们自己想要的目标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持续邀请到就是全球超级生命密码系统精神导师太阳盛德导师来到节目当中为大家做提点。导师好。主持人好，及所有听众朋友们大家好。像是啊，今天在节目当中跟大家谈到的盲从这件事情，从早期我们一窝蜂的排队啊，有一些的网络名店的一个热潮，到我们也谈到了很多的新兴学子们哦，其实在彷徨无措还有一个大团体的影响之下，也很容易哦就是被怂恿啊，或者是被这样子一个洗脑。但是其实我自己发现哦，盲从这件事情好像有的时候是自己懒得思考了，就想说哎，跟着别人做总是没有错吧，其他的20个人都这样子做了，我应该也是不会错的吧。所以是不是有的时候我们只是习惯去听从别人事情，然后没有透过自己的智慧来思考，有的时候可能这样久而久之会不会让自己的思考逻辑也真的走偏了，或者是呢被大方向的影响，但是没有自己的一个价值观，这样子好像也不是一件好事情耶。是，所以我想我们每一天的人生的历程中啊，分秒之间其实它是相当重要的。不管是我们的思绪啊，我们的计划，我们的实际的运转中到底是对错啊，到底是离我们的目标的方向有没有差异，或者是不是背道而驰啊，或者是什么样的一个原因早已经把我们原先的目标给阻断了，但我们却还不知道，那就比较可惜。
所以尤其现在红尘很容易让你就比较容易迷失了，就好像有时候我们去手机或者是网上要去找一个资料，本来我们可能要找苹果，对不对？嗯，后来可能这个资料太多出来了，最后我们都忘记是原先找苹果了，对，然后来就找到老虎去了啊，也有可能对不对？所以就是这个现在的知识爆炸很容易让我们就很容易迷失，嗯，所以这些方面的话来讲，我们还是要特别格外的留意啊，究竟我们的目标是什么？对啊，也许原先我们是追求的苹果之徒，对不对？然后后来可能大家一盲从变成这个蛋挞之路，对不对？啊，对不对？那你可能在当时也觉得，哎呀，这没什么问题啊，这现在刚刚很热的东西，那不做这做什么呢？嗯。但是你知道这种没有想清楚弄明白，或者是之前有没有专业性的训练啊，然后各方面的这个了解啊，或者是 study 的多少，都会影响到后面是不是能够成功。对。但是如果是因为自己的盲从而看到损失，也感受到损失带来痛苦的时候，就已经晚了。嗯。所以有的时候我们你说用智慧来判断或者行事或者计划是不是重要呢？其实跟每个人他的吉凶祸福息息相关。那是不是能够随着我们心情这个想法来到一个正确的方向或者途径呢？我想一切还是结果论。对。如果我们出来的结果你说去开一个比如说以前这个要开的这个蛋挞店，你就没有想到怎么会开店还没开多久就已经入不敷出了。对呀。那这个时候就要很小心看看怎么样赶快做可能性的修正。那你说如果也不管，就说当然还是要这样继续的怎么样怎么样，那后面是不是就让自己因此葬送了这样子的一个莽撞的抉择？那这些我想还是个人见仁见智的来看来分析。但是事贵于慎始。我们还没有这个踏出第一步之前，应该要做好万全的准备。那么毕竟呢，这个尽忠生智还是要看一下自己的筹码是什么，然后专业性在哪里，那么资源各方面的配合有没有，那么很多东西是不是先在自己的一个沙盘推演上来做可能性的一个等于是说服自己吧。对啊，也许我们要做一个蛋挞店，我们是不是可以给自己十个理由，我们有这方面的长才，那十个理由都能自我说服自己的时候，那你说这不是盲从咯？这个就可能是在一个神秘的计划中往正确途径在前进。但是有时候往往自己静下心来好好想的时候，就会发现哦，可能这个东西不适合或者那个东西看起来容易，但是真的去 study 之后才会发现里面哦很多零零角角的并不是自己想的那么容易。所以我想这个努力很重要了解每个行规很重要，但是自身有多少资源，多少这个火候，或者是怎么样的熏陶，各方面其实全部要加在一起，全盘性的考量。嗯，那各方面自己还是为自己长这个舵嘛。对呀。所以各个可能性的主题议题都要想得很清楚，这是等于是完完全全的很能够真正的保护着我们吧，从今以后，对不对？嗯，所以还是要很小心的每一步。对耶，真的是要做了通盘的这个考量，尤其是在开店啊，或者是做生活当中，甚至是人生当中的一个大事情、大决定的时候，其实真的非常非常重要，就是要自己有这个思考的逻辑啦，去判断诶什么样的一个得失利弊。像是我自己在大学的时候就有修过一堂的课程，跟店家的经营是有关系，在发现在当中其实这个分析的逻辑真的有非常的多，像什么 SWOT 分析啊、 PEST 的分析啊，什么波特五力分析等等的，为什么有那么多的学者来分享了那么多不同的分析的可能性，就是要让大家呢透过了一一的一个分析解说或者是剖析之后，来厘清事件的一个真相。不管大家是要在开店啊，或者是在生活当中很多的大决策，比如说大学要往哪个科系就读，或者是人生可能到了一个转职的一个转捩点，那我们要如何去分析每一个工作的得失利弊，其实都可以更算是全盘的一个考量和考虑啦。那当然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也是如此啊，如何用这些智慧来做分析，其实有的时候除了听大家的一个推荐分享之外，其实自己也要分析这个利弊得失。所以其实在很多别人的意见当中，当然听听也是很好，但是自己还是要多做考量和考虑，对不对？是，所以
知己知彼，百战百胜嘛，能够给自己更多的一些机会哦，在你决定要去做这件事情之前，把它想清楚啊，弄明白啊，或者是自己真的在沙盘推演上啊，真的可以看得到很多原先看不到的事情，那就自己比较在周密的这个考虑中把自己搬回来一层。比如说有些人他开店好比刚刚子荣说开个蛋挞店，他也许他原先想可能100万新台币就可以开了，对不对？但是没想到他这100万新台币可能只是标会来的，然后他真的把这钱投入进去的时候才发现那还不是就100万啊，可能要300万500万，那那个时候就等于是热锅上的蚂蚁，不知道怎么办呢。对，但是如果在决定之前我们就可以也许做一些查证啊，或者像网络上不是有很多的资讯，去了解过来人怎么样的他的一个经验谈，能够多了解多熟悉了以后再做可能性的决定，比较能够保护我们自己。要不然莽莽撞撞的真的进去了才发现晚了，那个时候不上不下的时候真的不知道怎么抉择，那人生的痛苦可能就是这样子，多少就可能投入到这人生中啊，原先也没预料到的，但是后面他就却渐渐的来主动来找了。那这样来讲的话，对我们来讲也是很伤吧。如果本来很稳健的不盲从的，然后一步一脚印的往成功路上走，跟这个盲从的后来自己有巨大损失的这两者之间犹如天壤之别。但是毕竟每一个决定还是自我抉择之后的决定嘛，对不 对, 对, 对，所以抉择之前还是很重要的，要所谓真的就是刚刚讲的咯，知己知彼，百战百胜的，各个行各业是不是真的想的这么简单，还是有些人他很想当老板，但真的自己去当老板的时候又是一事无成，真的。那这些东西还是看每一个人他自己的心向啊，信念啊，或者是各方面的配合啊，这些都是息息相关的。那也有很多人说不出去闯一闯怎么知道行不行呢，那当然这里面就有五十五十咯。对，年轻的时候闯一闯也许吧，但是有的时候你等到年纪稍微长了，然后又有家庭的负担的时候，有些人他就没办法这么样的开怀的去看很多事情的时候，当然那个时候就好像绑住在哪里了，那是不是对人生来讲是很豁达或者是很尽兴的掌握了人生，这就是见仁见智的事情。但是不管怎么说还是要给自己一个机会，但是在机会之中要给自己各项去了解你要做的这项努力，在这目标中啊，有什么是最基本的配备，知识历练，我想这个是很重要，要先完全的了若指掌，然后再想后面，才不会至于这样盲从中啊，让我们有很大的损失，所以这要特别的避免。没错，本来想说开店只要100万，然后100万投下去之后发现还不够，原本以为100万这样子跟风一个很热潮的一个店家，感觉可以很快的回本甚至是获利，但发现哇，这个头洗下去真的泡泡都还没有冲掉，这个头都已经快要腐烂掉了，真的是蛮可惜的。其实真的在很多的一个做决策决定之前，其实呢除了盲从之外呢，就像刚才导师所说的，其实要搜集的各方的资料，然后呢在当中呢做各种的分析，这样子呢才会让我们自己才能立于不败之地啦，知己知彼，百战百胜嘛。所以其实我们要做很大量的充分的资料的收集。那当然呢除了开店啊，或者是在我们的人生经营，甚至是呢面对到了各种的大事情都是如此，如何呢透过了自己的经验智慧来达到这个目的，顺利的夺标，这其实是一件还不简单的事情哦。所以就邀请大家呢一起来做学习了，如何找到了一个对的方式，还有一个对的一个思考的逻辑，让我们在处理的各项事情可以更有方法，让我们不至于盲从，也可以透过自己的一个思考判断来找到一个好的事情发展，来达成我们的目的。也欢迎大家呢可以上网搜寻呢，在太阳升的导师呢在一系列推出这个夺标系列的讲座，除了给年轻学子来收听之外，那当然呢我们所有的听众朋友们一定都可以从中呢获得了非常多的学习，所以也
欢迎大家呢可以上网多做了解。除此之外呢，也欢迎大家可以上网呢来搜寻超级生命密码的系统了。在我们这个系统当中呢，用着简单的方式来带着大家理清了生活当中的大小的事情，也让大家呢建立这样子一个价值逻辑观。也欢迎大家呢可以上网搜寻，看到我们的官方网站还有脸书粉丝团。而另外呢，我们在全世界各地都会有圆满人生精英会的系列的活动，那也在活动当中呢，我们会一起来分享导读到的是太阳圣德导师所出版著作的书籍，同时也会有读者学员们彼此分享的时间，也欢迎大家呢可以一起来做了解，也欢迎大家可以在官方网站当中或者是手机 APP 当中来询问客服人员，就可以找到大家适合上精英会的时间还有地点，又或者是大家想要知道更多的详情，或者是想要询问更多的一个地点资讯的话，也欢迎大家可以先把电话抄写起来，在一般的上班时间拨打电话到台北这边来询问了。台北的电话是02-5599-5439，台北的电话是02-5599-5439，就邀请大家呢一起来，让我们智慧建立，然后呢后续呢真的能够让我们自己的目的达成，不会呢随波逐流，不会盲从了。所以呢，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再次的感恩太阳圣德导师来为大家做提点和建言，谢谢导师，谢谢子荣，谢谢大家。而今天的福到你家的节目就告此到一段落了。每周的节目都非常的扎实，对不对？从书籍的导读、读者学员们的分享，到了太阳圣德导师为大家做解答，其实在当中可能都有你我的生活故事，或者是所遇到的这些困难，但是如何透过了方法好的一个方式去做解决，或者是让我们的人生尽可以转换，也邀请大家可以更加的认识超码，也欢迎大家呢可以上网搜寻，或者是在 Podcast 当中来聆听我们福到你家的全面节目了。而在今天的节目最后一首好听的音乐作品，它也是来送上的，是太阳圣德导师所作词作曲的《我的太阳》。在好听的音乐之后，也要先跟大家说声再会咯。我们在下周六中午的11点钟到12点钟 FM104.1 的频道，我们空中再会咯，拜拜。只爱着我的太阳，赐予了真力量，生命从此好光亮，让爱回到身旁。儿时那心愿得兴旺，年少的盼望能飞翔，今生的向往不迷茫，生命的课题前几项，人生的兴旺有方向，展现曾经的梦想，因爱重生，随光起绽放，感恩有太阳伴我笑，陪我扬。
赐予了真力量，生命从此好光亮，让爱回到身旁。儿时那心愿被兴旺，年少的盼望能飞翔。想